第四十三题，原本彦城和嘉诚在铁环的左右两侧挂上弹簧互拉，玉凯看到后也来帮忙拉。彦城将假弹簧挂钩勾在铁环上，施力向左拉；嘉诚将乙弹簧挂钩勾在铁环上，向右拉。玉凯取一细线加挂在铁环上，也向右拉，如附图一所示。当玉凯将细线拉直后，如附图二所示，铁环仍然保持静止不动。若以 F1、F2 和 F3 各表示三个弹簧秤的读数，则 F1、F2、F3 的关系为何？这个就是我们课本上所做的实验，也就是我们课本上所问的问题。那么弹簧秤的读数就是我们所给它的拉力。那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铁环，它受到一个向左的拉力是 F1， 有两个向右的拉力是 F2 跟 F3。 那么F2 跟 F3 的方向是一样的，所以它们的合力呢就是要相加，所以呢向右的力量是 F2 加上 F3。 铁环静止保持不动，表示向左拉力等于向右拉力，那么向左的拉力是 F1， 向右拉力是 F2 加 F3， 所以呢 F1 会等于 F2 加上 F3。 因此第四十三题问我们说，则 F1、F2 和 F3 的关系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F1 等于 F2 加 F3。